明星说话时有考虑过后果多严重吗？我为什么吃完了饭我还得去陪酒？王俊凯早就看透这个圈子的虚伪。我基本上很少很少去教这个圈子，我真正的工作跟生活分得特别开。比如说一个晚会回来，他们要聚会什么的，我从来不去。我就会客观的认为，就是排斥这个不是属于我生活的地方。我一定会回到我属于我自己的地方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演员的片酬高到多离谱？我们拍一部戏的片酬够老百姓活一辈子的。演员的片酬是非常可怕的。现在好像一个演员一个人拿走一两千万，已经是很常见的事情了。中国演员的片酬已经就是傲然全球了，你比国际影星拿的大。现一针见血吐槽翻唱节目，所有的电视台都在做翻唱的歌，你要叫我们怎么进步？唯一会进步的就是编曲。台下导师们无地自容。那我们的原创在哪里？大家都这么有能力的人，都是大家带头在那边。哇，我去到任何一个节目都在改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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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在做这样的事情。你还去怪人家在抄别人，在做速成的事情？大张伟吐槽娱圈以瘦为美的畸形审美。女的瘦这事是谁说的？是不是因为杂志上一直在说女孩一定要瘦？首先，办杂志跟设计女装的那帮男的就不喜欢女的。金星更是霸气回怼：谁给规定女孩就不能超过100斤？谁规定的呀？女人要圆润的、丰满的、健康啊！直男不喜欢女孩太瘦，那如果是男人说你太胖了，肯定是姐妹。吴京对内娱看得十分透彻：不要进入演艺圈啊，长得那么漂亮，你会被污染的。你走完你自己必须要走的，你就会去走自己想走的。我现在准备是自力更生，自食其力，自食其果，自负盈亏。一语惊醒梦中人，中国电影的浪潮掀起来，大家扑腾一腾就睡一跳。可是小心哦，当这片浪潮慢慢往下退去的时候，一定要看一看自己有没有穿内裤。黄子韬怒批娱乐圈乱象：我为什么吃完了饭我还得去陪酒？很多娱乐圈做剧的那些你知道吗，特别嘚儿，我很给他面子，一定要听你在那讲话，那是给你脸。做了几部剧卖给了平台抱大腿，我根本不 care 这些东西，我又不是求着你去拍你的戏，我管谁来了，什么这个那个领导来了，跟我有毛关系？我为什么吃完了饭我还得去陪酒？哦，我不吃饭你就封杀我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你可真牛逼，我不吃饭就是不给你脸你就得生气，就是他们这些人都是惯一些臭毛病。不愧是真内娱勇士。我给我公司所有员工，我立了一个规矩，就是你出去谈任何业务，只要让你喝酒，不滚都滚。你愿意跟我们合作，那我们合作之后小酌一杯，我 OK。但你让我的人出去陪酒，不可能，这辈子我不可能做这种事儿。我公司可以不做，我不让我员工做这种事情。你能干干，你干不了拉倒，别在桌子上让我们陪酒。